好，不好意思，因为刚刚这样看不到嘛，所以我们就只好先用这个心智图版的。那心智图版的，其实我们先看一下，我从这边来。其实我们比较常见的这个教学的录影方式哦，因为现在其实很多学校都在推什么摩课斯，我们东海有没有摩课斯？有好几位老师已经有推摩课斯课程哦。请问摩课斯要不要付钱？上课没有来有没有关系？作业没有交有没有关系？都没有呢，不会被当掉好吗？哎，所以等一下有机会我们跟各位介绍一下。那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，我们比较常见的，就像我们一般的，比如说有些人他会在什么教室后面，像我们现在现场这边有 DV，对不对？就直接录影，好，这是一种方法，好，全动式的，反正我都全部都录下来。那第二种方法呢，就是影像式的，也就是说，哎，比如说像我们现在你在看我在做简报的时候，其实我的画面并没有在变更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用拍照的嘛。加上语音的讲解，这样是不是也可以？也可以啊，所以这是影像式的。那另外有一种是属于比较互动式的，也就是说，它类似像我们以前用 Flash 啦，或者是现在网页的方法，可能有类似做测验呐，哦，就比较互动的，那它可以直接把它录下。那么一般我们比较常见的录影有两种，一个是什么？把电脑画面录下来，像我现在这种方法。但是我现在这种方法还有加上网络摄影机的，有没有？因为其实我以前比较少会把自己秀在荧幕上，哎，但是我其实今年呢，哦，今年我大部分都有用。其实我还是会发现，你有看到老师，同学会比较认真，但是不一定一定要面，就是说正面的这样拍啦。比如说，哎，我可能摄影机是从侧面这样拍就好了。他看到你比较会有所谓的上课的感觉，那个 feel 比较有，这样可以吗？因为有些人他就觉得，嗯啊，老师在讲，我也不知道他有没有在看我。那如果老师的头就出现那边，他就觉得，嗯，老师我来哦，好，会有比较有点感觉这样子哦。所以我现在的大部分都会有用。那我们再往下走，那么一般比较常见的这些就是那个录影的软体，付费的当然我们就不用讲太多啦。我们今天都不会讲了，因为这个学校基本上学校有买的也是给老师用，也不是给你用，对不对？好，像学校大部分会有买的，主要是这两套，那大部分都是1、2万块，哦，就是还有点贵啦。嘿，这个授权量多就会比较便宜。那我们来看免费的，我们免费的今天主要会用到这几种，好，一个是 ActivePrinter，这个其实是一般。刚开始，如果你想要帮老师处理，不管是从他做简报的方式或录影的方式，这个都很好用啊，因为它有剪接的功能，啊，有剪接的功能，这叫 ActivePrinter。一般我大部分刚开始都会建议大家先用这一套。那么我比较常用的，也就是我们现在录影正在进行的，我是用这个叫 Debug Video Capture，它很单纯，它就是什么，就是录影而已，没有剪接功能，所以你可能要慢慢。不管是老师还是同学，就是你要有自己的什么教学的那个步骤要出来了，你用这个才会比较顺，不然有听过吃螺丝吧？啊，录音的时候啊，有没有上广播电台？他们就啊，我又吃螺丝了，哎，就是有问题是不是要重录，比较麻烦嘛？哦，那另外呢，如果你连软体都懒得买，也有云端的，云端的，那这个部分 Mac 也有，反正它云端的嘛。但是在行动装置上是不行的，行动装置我另外介绍一套，好，也是他们那一家公司的，哎，所以如果说哎你要用行动装置的也 OK，所以我打这个给他按一个赞的，就是我们今天会提到的，这样 OK，好，那右手边这里呢，右手边这边这个 APP 的应用程式，还有一个我刚刚讲的那个录影的有没有？录影的，哎，我好像没有把它放在这里。啊，这个版本我没有放，心智图的我有放了，就是有一个 APP 的，如果你是行动装置上，包括平板啊或手机，当然我还是不鼓励各位用手机去录影啊，除非你是录手机上的操作画面嘛，不然的话手机那么小一个，是不是还是相对比较不方便？啊，你用平板也许还好一点点，
好一点点哈。那他们家也有出一个免费的，包括 Android 的或者是我们的 iOS 苹果的都可以啊，都是免费的。那你就可以用那个方式去录下来，效果也蛮不错的啊，也蛮不错的哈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哈。所以我们把第一个比较常见的录影的格式，然后呢，这些软体大致上稍微介绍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往下走喽。你要准备一下，对不对？哎，那第一个要准备的，其实我们在教学的这个部分，如果有需要有声音、有影像的，大致上会是用这个。我会比较建议各位用网络摄影机会比较 OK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不要只用麦克风？因为用麦克风要经过它的什么音效卡，所以每一台电脑音效卡音量大小都不一样。所以我以前早期也是用麦克风，可是后来发现这样实在是不行，哦，因为你每次就要调来调去，有时候可能你录下来就是太小声，不然就是没声音，不然就是你忘记做什么设定，哎，糟糕，那一堂课就全部完蛋了。以我现在来讲，我现在录影的成功率应该有达到95%以上，我不敢说100%，因为偶尔还是会出错。好，但是至少我的成功率是算蛮高的，好，算蛮高的哈。那再来，如果可以是有脚架比较好。那像各位，我刚刚有跟各位讲过了哈，我这边像我们现在这边用的是罗技的嘛，罗技的。那我其实还有两个，这个是它最顶级的，这个我们一般你知道我们网络摄影机大概多少钱吗？有没有去买过？你可能会想，那我用 notebook 上面不是就有了吗？那你知道那个画质可以吗？其实我们一般 notebook 上面的那画质哦，其实真的都比较差，就是聊胜于无啦。但是如果你真的要求品质的话，真的不一样，好，真的不一样，就是它的品质还有收音的效果，真的都差很多，哎，真的都差很多。那如果你是一般像我们买这一种的，通常都是1000块有找。那这个的话是3张小朋友再多一点，你就知道有差了嘛，哦，1000块那上面那几个小朋友了，好，3张3000多块嘛。可是它的好处是因为这个是立体音，立体就是两个麦克风，然后摄影机，我们一般的像我这样，如果放那么近，像我们放在上面，其实是头很大，你有没有发现？如果你平常用 notebook 的话，跟别人视讯，你会发现，我的头怎么那么大一个？那这个是广角的，所以你就即使放比较近，它会变得比较，就是拍到的范围比较大，那它自动对焦啦，那些效果都比较好，所以还是有差了哦。如果说你真的比较要求品质的，就可以考虑看看。那一般来讲，其实1000块以内的，其实拍起来的效果也都还不错啦，就是不要用那个 notebook 内建的那一个了。当然，如果你本身是苹果电脑，那大概也许还好。可是如果是一般的那个品牌的 notebook，大概录下来效果就比较差哦。这个是在硬体的部分。那如果可以，当然是可以用脚架。好，可以用脚架。那还有一个是比较特殊的是，其实你的智慧型手机也可以拿来做录影的，不用的哦。你们现在不是大概2年就换一次吗？因为绑约啊，2年或2年30个月嘛，不是就换一次手机了吗？没有吗？你们都用那么久，因为他现在你只要西马，是不是大部分都会有一些优惠，对吧？哎呀，很多人就用西马的方式，然后我就可以换手机呀、啊，干嘛的哦？好，那软体的部分大致上没什么太多问题啦。好，尤其是如果你已经用的所谓的网络摄影机，这些大致上就不用做什么设定，哦，直接即插即用就可以了。OK，那了解这些概念之后，我们就先来看看不用软体的可不可以。怎么用，好不好？云端的啊，在这里，我们等一下就直接先用这个，OK 吗？好。